澄面团，各种果料制成百花馅。做法是，把澄面团搓成长条，出劲儿，摁扁，擀皮儿，包馅儿，包成梅花形。先捏出5个花瓣儿，然后抹上蛋液，抹好以后，用镊子卷成筒形，然后装上馅料，放到笼屉里去蒸。蒸熟以后，这道面点就做好了。